发动机受力或者该空调的时候皮带有异响。如果是这款车型，大家一定要注意检查这个位置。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今天有一台老款的马六，这台车在开空调的时候或者急加速的时候皮带有异响。像这款车的皮带异响，大家一定要注意，不然会容易翻车。等下我们就去检查看一下到底是哪里的问题。就是这台马六，等下我们启动看一下有没有异响。现在我们开始启动发动机，启动的时候有一点异响，等下我们再开一下空调看一下，我们可以明显的听到有很大的异响，异响是从皮带那里传出来的。等下我们先检查一下皮带和皮带张紧轮。经过检查以后发现皮带是没有老化的，但是异响的声音是从皮带张紧轮那里传出来的。那么大家是不是觉得是皮带张紧轮的问题？其实还有一个地方也会导致皮带有异响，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接下来就分享给大家，这个地方就是几轴皮带轮，我们要检查这个皮带轮是不是有问题，我们可以拿来记号笔在皮带轮上面画一条线，然后我们再启动发动机，看一下皮带轮上面的那条线有没有移位。如果皮带轮上面的记号有移位的现象，说明就是这个几轴皮带轮的问题，我们只要更换几轴皮带轮就可以了。我们启动1分钟左右，然后我们再熄火发动机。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几轴皮带轮上面我们做的记号现在已经是移位了，说明这个皮带轮是有打滑的现象，所以我们在启动发动机的时候皮带就会有异响。如果皮带轮没有移位，那么就是皮带调整轮的问题，所以我们只要更换这个几轴皮带轮就可以了。等下我们就把几轴皮带轮给拆下来，在拆几轴皮带轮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定要把正时给对好，我们再拆这个几轴皮带轮，不然到时候可能启动不了发动机。首先我们先把几轴皮带轮上面的一个孔转到几轴正时前盖上面的一个孔相对的位置，然后我们再找一颗螺丝拧进去固定，这样正时就不会转动，然后我们就可以把皮带和几轴皮带轮的固定螺丝给拆出来就可以了。固定螺丝给拆出来完以后，我们就可以轻松的把这个几轴皮带轮给拆出来。现在几轴皮带轮已经是拆出来了，那么这个几轴皮带轮为什么会打滑呢？我们来看一下中间这个地方，里面是橡胶的，如果浸泡到油或者这个橡胶老化以后就会粘不紧，在受力的时候就会容易打滑，皮带就会产生异响。等下我们就更换一个几轴皮带轮回去。现在新的几轴皮带轮已经是拿回来了，我们对比一下配件对了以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几轴皮带轮给安装回去。现在几轴皮带轮我们已经是安装好了，我们再启动发动机开空调看一下还有没有异响。现在我们可以听到已经是没有异响了，说明故障已经排除。如果我们刚开始的时候直接更换皮带调整轮是解决不了问题的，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检查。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每期分享不同的汽车知识，大家可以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我们下期再见。